这世道哪有那么多渣男渣女，只是别人不够爱你。其实没什么感觉，反正这个世界上没有谁能够一直陪着谁，我也不太需要。小姐姐，小哥哥，别熬夜了，盖好被子，别着凉。你不认识我，也不认识你，都是我希望我们都可以很幸福哟，加油！那其实爱情是有轮回的，你伤害了这个人，就会有下一个人来伤害你，而这个人伤害了你，就会有下一个人来弥补你，所以你要等，不要接近我，熟悉我，心疼我，然后离开我。最尴尬的是，人家根本没把你当回事儿，你还多愁善感到不行。最可笑的是，人家都不在乎你，你还如此的深情。有时候一种执念会把你困一辈子，所以放手吧，兄弟，放手，你就自由了。如果有一天你想回头找我了，你千万不要告诉我。因为你根本不知道，没有你的日子，我是怎么煎熬过来的。原谅我孤陋寡闻，不知你心中有人。你的一生，我只接一程。从此，人山人海，不问归期。所以，别恋爱了，爱里全是难过。没有谁永远离不开谁，也没有谁会永远陪着你。你要知道，下雨天连影子都会缺席。我突然不想和你在一起了，看你每天这样敷衍我也挺累的，我放你走好不好？死缠烂打的样子很丑吧，可是要不是谁真的爱过，真的舍不得，谁又愿意做那个小丑呢？我以前真的是一个很害怕孤独的人，可现在我喜欢上了孤独，所以你别来找我了，我很自由。你只是太没出息，才会连一个不爱你的人都放不下。既然你装作刀枪不入的样子，那就做好万箭穿心的准备吧。分手的时候，我信誓旦旦地觉得你肯定会后悔，因为你错过了那么好的我。可后来我才发现，是我后悔了，因为我错过了整个世界。